在是最急的是咳嗽，一直在那咳嗽。那平常还有什么症状呢？我主要的就是让我难受的就4个症状。除了咳嗽以后呢，就是浑身痒，手这痒，一抓以后呢就老化。还有哪儿痒？排列。除了这儿，这儿还有这腿这里，还有这个脚脖子弯儿。这个脚脖子这弯儿啊，两边。抓完了以后就起厚皮。少阳胆经、肺经和大肠经，是吧？你这个经脉要懂的话，你看他这么啪啪啪一指，往往这就是属于表症。里虚症不能达于表然后是湿气重，是肾气生发不足导致的，属于3阴经症6日郁那一种的，对吧？而且刚才他使劲的老在这咳嗽，冬天咳嗽，这就是阳气不足才咳嗽，对吧？就算阳气足，也是虚热烁这个烧烁这个肺，烧烁气管而咳嗽，对吧？不是砰砰喘咳，又没有听着声也没有哮喘，对吧？3阴经症，虚火、内寒，这几大块就出来了那么月经呢，也应该是属于寒症，血少月经是怎么样？月经前一两年了吧，就是颜色就像酱油色似的，量也不多。然后我夏天去一趟西藏，然后买了点藏药，然后现在一直在喝这个藏红花水，这2个月好点儿。怎么好点儿？就是吃完那个藏药以后，颜色鲜了，然后量也就像以前6天，基本时间也准，而且来月经的时候不腰疼。6天准，量呢？量也比以前大了。大多少？就像我年轻正常的时候。但我一直喝，每天都喝藏红花水。这藏药怎么就这么好呢？就是上西藏旅游的都得抓到那地方去，然后就买了那个药。吃了可以不买，吃了1盒，我觉得还是管用啊。也可以不买，买了也可以不吃药这个东西不能说买了挺贵的就必须吃人参挺贵的不该吃就放那，长虫子了也不吃不能给自己造病你别看它月经量好像好了，那你为什么咳嗽呢？是不是？咳嗽这是肺病，和子宫来说哪个重呢？来比哪个重呢？你看你们也不会比吧？是不是？哪个重啊？你们都学过医的，工作了的，你们都不会比，那外边就是说我把你月经调好了，别的不管，你咳嗽了就去治咳嗽去，跟我治月经没关系。那这是违反了中医的整体观念，是不是？这叫治一脏损一脏，损一脏，消损了一脏，这损坏了一脏，这可不对子宫有问题，都不能让肺有问题。是没淤血了，整天吃红花，把肺气给伤了，整天的调肺气去破淤血，淤血快破完了，但是肺气大伤，肺气大伤导致什么呢？以后吸收功能越来越差，对吧？吸收功能差的一个结果就是，等到40、50岁，身体就一下子就一落千丈，到时候得一个大病，对吧？可不是现在吃一下就能完事儿的。你看我吃完了好了，那你为什么咳嗽？肺病可比子宫淤血要重，
子宫淤血顶多就是不能怀孕呢，月经量这些东西有点乱啊，但是不至于太影响吸收功能。而肺要是伤了，它影响吸收功能，不能吸收，到晚年一定得大病，因为晚年是靠你早年、中年吸收储存的东西，是不是这样？夏天没养好，冬治重病，对吧？它这有一个间接的关系，可不能再吃了啊！我讲了，刚才讲那么多，你听明白点吧？啊？听明白什么了？就说那个藏药暂时是把妇科治好了，但实际上伤了肺经。伤了肺经会怎么样啊？就得病了呗。得什么病了？现在表现的是咳嗽，还有其他的。关键的他没记住，你们记住了吗？他没说到的，你们记住了吗？吸收功能比较怎么了？吸收功能差了，到了晚年之后，由于中年的吸收功能差了，而积累的东西不多，会造成一场大病的。你这话太啰嗦，他一听就是会造成一场大病的。我要是你，就会说，他晚年必然得大病，必须强调晚年得大病，给他搁一块儿。你说晚年啊，这吸收不好，晚年呢就会吸收不好啊，然后你中间讲了一大段原理，再说得大病，他会听的人就会把这个东西给隔断啊，因为吸收不好到晚年呢，往往是需要消耗中年的积累，就像晚年是需要使用中年时候挣的钱，挣的那个离退休保险一样，对吧？而你中年时候离退休保险你没有去买，到晚年就没得花，对吧？没有用了，没有东西来养你了。那同样的道理，你现在伤了肺气，影响了吸收功能，你晚年必然得大病，而不可救药，因为你存的精不多，用再好的药，你没有可以使用的精，足够的精，就治不好，啊，攒多少钱就请等着死吧，啊，或者腻腻歪歪在那瘫痪了5年8年，拖累家人，啊，像你这脾气也不好，啊，很容易脑溢血。怎么了吗？还有2个症状就让我比较痛苦。看见没有？我好好的在这儿给他看病，他老那么急，他们这些人老觉得我在训他们。你说你在医生面前你讲那面子干什么？你看我这话没落地，马上他说症状，他正常的情况应该说，哎呦大夫，从来没听您说过，从来没听任何人说过这种话啊，您是真对我负责，我记住啊，你看还需要注意什么啊？然后我说就这些，那我记住了。那好，大夫，那个我再说说别的症状，还有2个，这么说，对吧？我这话没落地，问他是吧？还没问他是吧，他咣一下就给我来下2个症状。离开雷锋的日子记得吧？啊，前几天那个新闻还说呢，捡了钱了，一捡1000块钱，那人一点，哎，我这是8000块钱，你怎么剩1000了？就赖上这人了。有一人看一老太太躺那，给她扶医院去，回头就赖上是他把我推倒的。啊，这不离开雷锋的日子这事儿吗？是吧？最后呢，家里人说就是他，你说是不是？警察都来调查，然后这病人就是他，病人自己也在那儿认，就是他。
那我就冤死了啊！就有这么一个案例，就是人上他们家去讨债，他借人钱了，本来理亏，他上他这个店里去讨债。讨债的时候他没钱好，留下一个小伙子，你就坐这儿，他们经理什么时候回来你找他要。然后这个经理就走了，留下自己小伙计。然后店里边那边那个小伙计是一女的，让他走，你走，不走影响我生意，我就不走，我老板让我在这讨债，你不走我打电话知道报警察了啊，报你抢劫。说你他妈的欠我钱还报我抢劫。然后这女的真报案，说有一男的在她屋里抢劫，在她店里抢劫。报完警察就要来了，这女的赶快跟店里其他小伙计就串通一气啊，就说她怎么抢劫。警察来了以后一问，这小伙子说我没有，然后那些人都抢劫，而且那些人都串好了嘛，一致指认他怎么抢劫，而且具体行为都有，就把这个人一关了19天。最后这个人就反复的申诉，说我没抢劫，然后让警察去调查，警察再去调查找那些小伙计，那些小伙计有点害怕了，就说不是，是串通的，然后把这小伙子放出来，这小伙子马上反过来诉讼他诬陷罪，一告一准，这女的就被抓进去了，那就不是19天的事儿了。最后这女的在那儿电视上就是我后悔啊，本来想报警让警察把她轰走，结果没想到把这事儿闹这么大，懂吗？这世间可险恶啊！你看病的时候他都是求你，但是有时候中间有点误会啊，有点什么东西，他就会到时候就不得了啊！家里人闹，自己再摁不住，朋友再解决不了，那我就进去了。懂吗？这个世道世态炎凉啊！你看病人都是极不配合的，对吧？叫他锻炼他都不锻炼，你说这病能好吗？是不是？不好，他走了就拉倒，这人还算不错。有的人呢，到时候他就真的来家里人来找，说原来还能走路，你看到你这儿治完了以后，现在不能走了，你说这上哪儿讲理去？对吧？到医院去，医院没得告啊，医院往往都胜诉，就算不胜诉，他有力量给你一笔钱。啊，这都好办，给你钱你走不了路了，要你钱干什么？啊，这东西治病不是吃药的事，不是光是吃药的事，好吧？我这也都有录音的。还有2个什么？一个就是那个就大便溏稀，每次吃一点那个消炎利胆就好。啊，那他这个月经就不是正常，听见了吗？他月经量应该少，但是一说溏稀就知道下边收摄不住，是一种轻微的崩漏。掩盖了她的月经量不足，她应该月经量不足，但是崩漏，崩漏又血不足，又崩不出多少，但是感觉正常了，这就吃藏红花给吃坏了。然后呢，要一吃这个消炎利胆呢，这个大便好了呢。等会儿，我刚说那藏红花的，你懂了吗？不吃了，知道。明白了。在这儿，这个医生对你这么负责，把你的病根儿都给你说出来了，那谁对你负责呀？
你连你自己都不对你自己负责，你都不在这认真的听你的病因，最后得了病都不知道找谁哭去，对吧？那个导游的那么可恶，他还是上那当。我要去西藏去玩去，我保证不买，保证不买。你拉我去那我也不买，那又没人拿刀子架脖子上逼你买，对吧？这又不是买一件到杭州买一件丝绸衬衫穿，对吧？这藏红花吃的东西，人是药啊，能随便买随便吃啊。买一朵雪莲，我不吃回来摆着也行，对吧？你还吃？行，再说一个肯定更恶心了。就是一吃这消炎利胆大便这个问题解决了呢，就马上晚上睡觉呢，一个是嗓子干，夜里喝水，而且呢睡不好。把火调出来，燥的功能一时好，对吧？但是偏燥了，就睡不好了，对吧？睡不好是因为燥，对不对？对不对？第四个，这就第四个。第四个，反正你没一样好的，都是你的错。而且都是这4个症状吧，它是这个吃这个药治这个，他就上那儿去；那儿吃一个那个又上那儿去，但是他在里转。但是我今天把他说的为什么转，我全都给你们说清楚了吧？是吧？哎，你要是不懂6经辩证，不懂《黄帝内经》，你在外边治，他怎么转，那些大夫绝对不会懂的。啊，你们也记住这个啊！大便好了，火一定旺，火旺了一定睡不着觉，这就是一个固定的规律，对吧？睡不着，他还不是说淡郁昧的睡不着，他一定是燥，是吧？清热利胆，胆是属火呀，是吧？把胆气给招起来了，对吧？风寒湿燥火嘛，对吧？把火气给招起来。一环扣一环啊，摁下葫芦起来瓢，这都是自己闹的。所以你看我这个本事不比专家还厉害，你专家挂号还得200-300，对吧？还给你治不好，还给你按下啊，你还不认真点儿。行，那个舌头看看，好，哎，给他们看一看啊，胃气都伤了啊，胎。整个不是薄白，就是薄而不白，很薄，对吧？把胃气给伤了，乱吃这些药把胃气伤，实际就是元气伤了。前面刚才我给你们讲气怎么样？什么是气？气就是阳明气。记住啊，到外边说没有元气，那气是什么？气是阳明气。啊。是属于在中焦运化之气，以及到了上焦的宣发之气，上焦开发之气都叫气，也都属于阳明气，是阳能够明亮显发出来之气。记住啊，元气就是阳气，阳气就是阳明气，不是别的气。昨上圣人使百姓如刍狗。沾上了以后闹纠纷，是因为你前面接了这个病人，你就谁也不要惯，你就昂首挺胸的走进拘留所，啊，去认真反省你这个慈悲心，懂吗？不要冤，到拘留所反省我为什么有慈悲心，什么是慈悲心？关他3天5载，你就出来就知道什么叫慈悲了，啊。左手扶曲，左手扶曲，扶曲不太明显啊，关脉似乎有。
中曲都没有。全曲也都没有。你看他的眼圈也是发黑，啊，心情长时间郁闷，压抑自己，鼻梁发青，啊，脑门晦暗，啊，这都是春天不能生发，这在色为苍。是吧？都是春天不能生发的病，而且表情呢是，也不能叫冷酷，反正就叫板着，啊，然后颧骨呢泛出红，而不是暗含着红，啊，鼻尖儿也红。所以就是高出来的这些部分都是最表阳气最飘的地方，所以它又属于略微中风，对吧？如果麻黄汤症呢整个通红，中风呢就是越含进去一点儿，表那点儿热虚热出来一点儿，一定出在最表那儿，鼻头啊颧骨啊这些不都是最表吗？能窝进去的地方都是黑的，突出的地方都是红的，对吧？这个不就是也跟阴阳啊都能对应上？右手复曲没有。中曲寸关之间是2-3毫米宽，皮不太明显，啊，脉象比较大，但是无力，所以他咳嗽。但是呢，感觉又不算太空，所以是夏天没养好，云雾不精，藏的肾精不纯，冬至重病，啊，冬至就飘出来。其他没有，所以他一直就咳嗽，所以他是主右手，左手没有，右手有，是吧？表现为咳嗽，但是你看那么一说，啊，跟他一说严肃的事儿，他稍微一害怕，就不咳了，啊，这都是也是虚的东西，一下不去攻它了。所以说他只要老吃那些，肺要是伤了，晚年一定得一场大病。啊，像他这脾气一定是脑溢血，而且是在右边嘛，不降一定是脑溢血，不升是脑血栓。啊，辰曲没有。好，从现在开始好好养身体。练自己的脾气吧，啊，反正说我不生气，这种是练不了的，一定多做让别人高兴的事儿，真正人家需要的事儿，啊，别认为我这是给你果丹皮就是让你高兴，给人家需要又缺乏你帮人做，这样你才晚年不至于得病，啊，这个是主要的。可能我调心态，我不生气，这是没有用的，越调越生气，懂吗？越调你越把这事儿给搁心里。你像他这个不是狂咳就465，狂咳就475，稍微一下午一害怕就不咳了，465就可以了。啊，这样呢，慢慢的去攻它，让它好。狂咳有劲儿，475，那就你既然有劲儿，我给你再加把劲儿，好的会更快。咳的并不狂，
没劲的时候是那样，稍微一精神就不咳了。这都是慢，你慢我也慢，为无为之治，懂吗？圣人为无为之治，这个在佛经里边有一个典故，佛经里的故事就是佛在菩提树下成道以后，忉利天宫的这个就是天帝啊，下来请他到忉利天宫说法，记住，请你去，那就是你在路上走，愿意走就走，我在旁边跟着你，但是我给你指路就完了，我不拉你。你不愿意走，停在这儿，那我跟着你坐旁边，你愿意走了，我再跟着你，绝不拉他，绝不催他，懂吗？这叫为无为而治，无为之治。他想咳就咳，元气能长出有余一点是一点，不要愣把它往上掉，懂吗？所以这个东西都是符合契机，符合佛经道经的不敢为天下先，先就是我拽着你走那我在后边请你走，你走我再走记住这个典故，这叫无为而治。有的人说无为而治，我就坐着不动，不是那意思是不去揠苗助长，不去刻意提了它，不去刻意的拽它，不催它。记住它自己长。所以我这么一讲，你记住了，回头再看今天讲的这个能知损其一八，让它自己有余这个那不就想起这个了吗？去琢磨这个话就记住了，懂吗？就这么琢磨所以这你看我这懂中医，又能把中医应用于三教，这你在全国全世界找不到第二个人也有学中医讲佛教的以前我这不好了，找那个人去，那个学生说你看我那老师去吧，行，那你就看去吧。到那儿被老师给我侮辱一通说我这人不知足你是那个骑驴的人，你别光看坐轿，你看后边还有走路的人呢，拿这么浅显粗俗的道理来跟我说感到极大的侮辱。所以我绝对不再去看这些医生，真的不如我。他也讲佛教，也带着佛珠，但是真不懂佛教，懂吗？拿吃素慈悲这些个知足这些理来说你，而用不到医理上，那就不叫懂佛教，不是依佛能够圆通的人，懂吗？你别说老师，我们那老师也信佛，也学中医，但是他不通，明白吗？通得像我这么讲。信佛与信佛不一样，中医与中医不一样所以呢，我出去大家吃饭都不容易爱说什么说什么，我也不吭声，或者我不出去，你们也别把那些学中医的人往我家介绍除了菜市场卖的东西，其他的都不要吃有营养什么保健都不要吃也不要刻意的吃哪一个对肺好梨对肺好，我多吃点肺，多吃点梨什么的都不要有这念头，想吃啥吃啥不要刻意的吃养某一方面的东西，记住谢谢。